贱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老公最近变聪明了，不能再给肉里放调料，那咱就放到菜里。吃饭呢？来了。荞麦面皮儿。啊，荞麦面皮儿。你吃肉吗？肉没放芥末。没有放芥末，没放芥末，放芥末。真没放。真的没放。你吃不吃？你不吃我端走啊。吃吃吃吃吃吃。哎呦我的妈。低脂肪荞麦麻酱面皮，开水冲泡即可食用。现在下单拍一发时再送十包，到手二十包，一包才一块多。点左下角小黄车下单。意不意外？开不开心？你不是说没放芥末？我说肉没放芥末，又没说菜没放芥末。